腾讯视频明媒专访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时代少年团。柴王奖，什么玩意儿？柴犬大王奖。轩轩是可爱满分奖。哇，谢谢。蒋哥是可爱超满分奖。哇哦，哇哦，那不会，我也真的蛮欣赏。哇哦，耀文是撒娇可爱超满分奖。好好好，谢谢。张哥是撒娇可爱超满嘤嘤奖。小贺是，麦都被吓掉了。小贺是真的太可爱了，就不用什么修辞了，再讲。我这能说什么呢？丁哥，你要帅气讲啊！丁哥是最会撒娇、最可爱，然后最撩人的讲。